三级警戒延长，疫情尚未缓解。花莲市蓝天丽池饭店仍在疫情笼罩的寒冬中送暖。从六月中到七月底，由饭店的餐饮团队制作爱心餐盒，捐助给花莲县老人暨家庭关怀协会的弱势独老和贫困家庭，希望在疫情期间能够暖暖心，也暖暖胃。疫情笼罩，影响许多民众生计，也让弱势家庭更雪上加霜。尽管饭店业者配合防疫，馆内餐厅暂时停业，不过花莲市蓝天丽池饭店董事长徐木章仍在艰难的时刻愿意为社会尽分心力。从六月中至七月底，由饭店餐饮团队每天提供爱心餐盒三十个，让老家协会全年无休送餐服务得以不中断。因为在这波的疫情冲击之下，有许多弱势的家庭影响到他们的生计。那在我们蓝天丽池董事长徐木章徐董事长，那他希望为这个社会尽一份心力。我每周二会提供老人暨家庭关怀协会他们提供素食的便当以外，那我们有八种主食，每天互相的轮流提供供应。这样协会现在目前就是有送午餐跟晚餐，对，那晚餐的部分是有丽池便当，刘瑞奇刘董事长这边长期赞助哦。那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除了我们原本的个案有这个送餐的需求之外，其实一般民众也有餐食上的这个困扰，因为有些可能打临时工的家长没有办法再出去工作了，那这个家里面的这个餐食的部分就影响很大，所以我们很感谢就是丽池饭店徐董事长这边的爱心赞助哦。因为从六月中一直到七月底，那他们都会固定提供我们这个便当的数量来做公益，所以除了我们自己的个案受惠之外，我们也欢迎花莲地区有需要的民众哦，可以主动的跟我们老家协会来做联系，让我们知道你的状况。那也希望可以在餐食还有其他需要的部分，我们可以做最及时的协助，然后跟着大家一起度过这个疫情的难关。老家协会执行长蔡志全表示，由于协会开案的对象都不符合公部门的送餐标准，所以餐盒必须靠券募自筹。感谢蓝天丽池饭店徐董事长，午餐部分由蓝天丽池饭店协助，晚餐部分则长期由丽池饭包赞助。也欢迎有需要的民众拨打到协会038-330-522，针对餐食、经济辅助和物资等，协会都会尽全力给予必要及时的协助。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